这些蔬菜千万别放在冰箱里，如果您放在里面了，赶紧把它拿出来。首先是土豆，土豆避光常温保存，可以保存很长时间。如果你放到冰箱里，不仅会萎缩，还可能会释放一种东西叫做丙烯酰胺，这是一种致癌物。还有黄瓜也不能放到冰箱里冷藏，它的水分较高，冷藏状态下很容易变软，出现局部冻伤的现象，反而特别容易腐烂。我说以前我们家黄瓜怎么烂。洋葱也不能放到冰箱里，洋葱的味道浓郁，放冰箱里不仅会使别的蔬菜沾染了洋葱味儿，而且还会导致这个洋葱变软发霉。青椒也不能放到冰箱里，低于7摄氏度的时候，青椒表面就会产生一种冷态的现象。那失去水分之后呢，就开始皱巴，开始缩水，并且产生斑点，很容易烂。